2025，你需要全新一轮的大标股，想要抢占成本优势，想要一次翻身获利，想要体验狂赚快感，跟着股市权威一块赚到爆！活动期间购买指定专案，无论是新朋友、老朋友，通通享1月份1元的大福利。想要省翻天、赚翻天，立即加入赖小老鼠 star888或拨大赚专线02-2581-9090。千万向前冲，理财放轻松，跟着股市权威来掌握台股今天的重点。那2025年的台股最大的风险跟最大的亮点是什么呢？有没有机会变得更好呢？专家怎么看？待会告诉你。金蛇年的投资，记住8个字：赢在修正，不在预测。台积电一夫当关，那中小型股什么时候才能够开始往上攻击呢？外资不再是只手遮天的台股最大主力了。你知道现在台股真正的大咖主力是谁吗？待会就有答案哦。锁定我们节目，2万点的台股，你一定要有的操作新思维。不论将来呢会不会上3万，但是呢，学会这几招以后，你在台股能够走得长长久久，而且更平稳、更顺心。所以今天呢，这个新年的第一天，节目内容当然是要给大家满满的干货。还没有订阅股市权威陈威良 YT 频道的朋友，请记得赶快到 YouTube 去搜寻我的频道。那欢迎大家开启小铃铛。那喜欢我的内容，也请帮我多多的转分享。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台股的2025年我们怎么看？那其实基本上呢是属于多空跷跷板的格局。千万呢不能只选择你想看的或你想听的好消息。其实呢，牛熊同是多空并存。台股的基本面、筹码面、资金面，我们呢先从好的这一边来说起。今年呢，按照国际各大研调机构的预测，不论是全球、美国或台湾的经济成长率的表现，大致上是持平，或者是呢比较温和微幅的下滑。但是这个基调上基本可以确立，就是呢，整个成长的动能如果跟2024年比起来，是没有呢再更明显的提升的，所以呢能够维持稳定就算不错。另外呢 ，AI 相关的科技股获利真的是有够棒、有够强的。延续呢2023年、2024年的好表现，2025年的 AI 仍然呢渴望担纲台股最有基本面实力的主流，但是其他非 AI 的科技股，还有呢部分的传产股要小心哦，获利可能是下修而且衰退的。降息的循环到底有没有帮助股市的资金动能呢？那这个部分呢，我们简单来看市场上呢对于所谓的鹰式或鸽式的降息讨论了很多了那如果按照目前对于联准会在2025年的利率决策路径来说，可能是降息2码，那这个等于是较原本的降息4码缩水呢少了一半。好，那有人担心说，那这样资金行情就不见了其实换个角度去思考一下，降息降得少，代表就是呢经济是比较有强劲的韧性的。除此之外呢，我们知道联准会在2024年的9月、11月、12月3次降息之后，总共降了4码。如果2025年合计再降2码那大家想想看，这样子呢利率的水准比较起来，2025年就比2024年低，2024年比起2023年低。换句话说，不就表示呢，整个市场的资金面宽松的程度，2025年钱比2024多，又比2023多，所以呢，钱没有变少，反而是变多。那同时呢，还有呢稳健的经济体制撑住，所以我反倒认为是基本面跟资金面有双重优势。如果真的大幅度的降息的话，那代表呢，虽然钱变多了，但经济可能会硬着陆。这样哪有比较好？你说对不对？好，最后呢，我们要提到就是呢，台股其实呢，内资的资金动能是非常充裕的那先剧透跟各位讲，我刚刚说了，台股现在最大咖主力已经不是外资了，是内资。内资谁呢？你相信吗？我待会再跟各位进一步说明。当然呢，我说不能报喜不报忧，利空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台股盈余的增速会逐年放缓那预计呢，2024年虽然呢全年度的年报还没结算但是呢上市柜获利的年增速大概是达到36%。至于说呢，今年2025年预计呢还是2位数的中高速成长，但是剩下18%，所以呢。获利的动能少掉一半那其实股市往往很敏锐，在反映的就是
这种所谓高基期之后成长放缓的现象。那另外呢，通膨的降温已经有一点停滞的现象。最后呢，则是市场几乎一致的认为，2025年最大的变数就是川普上任之后他的经贸政策。不过呢，这个最大的变数，大家心里面都已经预期到了，所以它会不会真正成为2025最大的那一只黑天鹅呢？其实恐怕也要打上问号因为呢，在我多年的投资跟操盘的生涯里面，其实我自己的心得发现当大家呢都已经预想到了那个最坏的利空、最大的利空，它通常都不是呢真正造成股市重伤害的由来。那到底那个由来会是什么呢？说穿了，没有人知道，因为呢，我们又不是时空穿越者，无法预测未来嘛。所以呢，要赢在修正，不在预测。好了，那根据刚刚所讲的，我们简单看一下右边这张图表，就是刚刚呢已经先跟各位分享到的台股呢，历年来如果碰到一些呢重大的科技升级潮的时候，获利的表现真的不错。那当然这一次呢，无悬念就是 AI 带动了上市柜公司的获利成长。可是呢，你必须聚焦在 AI， 因为呢，整体的上市柜企业获利今年可以成长18%，可是不是说每一家公司都一样，齐头式大家都成长18%，这个是一个总体的数据。所以不同的产业、不同的个股，那个落差是非常大的。另外呢，我们看左边这张图表，2020年以来呢，外资持续的对台股是卖多买少，大卖超过至少新台币2兆元。那这张图表里面，各位可以看到这一条曲线就是呢台股的加权指数，从8000到1万，再到呢2万，再到呢历史新高24000。那右边深蓝色的柱状体是内资的买卖超，那浅蓝色的部分则是外资的买卖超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呢，在过去这几年呢，外资它对台股的资金影响力已经输给内资了。好，那我把它呢特别切换到 K 线来看，来各位看，这是加权指数的年 K 线图。我们以2024年为例，外资对台股大约差不多卖了7000亿元这个金额听起来真的是蛮恐怖的在历年来这绝对堪称为是大卖的一年。可是呢，2024年的台股指数却狂涨了5000点。那关键在哪里呢？因为投信大买，投信买了8000多亿元。以前讲到3大法人，市场一致都认为外资是最大咖的，投信没有那么重要，没有那么大咖。可是呢，现在势力已经重新洗牌了。台股的最大咖主力是投信，来帮自己鼓鼓掌、拍拍手。投信为什么成为最大主力？那是因为你我们一起贡献的因为我们都在投资 ETF， 所以其实投信的基金有分主动跟被动基金，被动就是大家一般常提到的 ETF。现在呢，主动式基金的规模其实很小，远远敌不过被动。可能所有的主动的台股基金加起来敌不过一档0050那被动基金当道。好，我说一个数据你们可能会吓一跳，你知道吗？因为大家会投资 ETF， 甚至可能会定期定额存高股息、存市值型 ETF。那这些钱基本上呢，可以说它就是呢眼睛闭着就买，闭着就买涨也买，跌也买，股灾呢更是呢还加码扣款扣更多。好，你们猜猜看，现在每个月光定期定额买 ETF 的金额有多少？每个月固定都投入市场的100多亿，上看200亿，吓到了吧？这个数据，如果你把它乘以12，不就是1年吗？每个月100多亿，上看200亿，乘以12，那不就6、7千亿了？所以这很可怕那因此现在呢，国人因为普遍都有用存股，然后呢这个积小胜为大胜的一个想法，所以呢。大家年轻人也存 ETF， 那中老年人、银发族、退休族也存 ETF， 所以呢，这些被动式的 ETF 是每个月它固定扣款，它就变成呢投信的买盘，那这个就会让台股的下档有一定的支撑。所以未来即便呢，天上有黑天鹅，或者川普呢出来闹事了，我觉得至少我们的下档是有撑的。好，那再来呢，我们给各位看看2025年的台股大盘指数怎么看、怎么预测
从去年底到今天呢，其实蛮多媒体朋友呢都打电话来跟我呢探寻一下做访问，甚至之前也有一个财经杂志，他们每年呢都会固定做这个年度展望的问卷，威廉老师呢也去填了这个问卷哦。那我们不免俗也跟大家讲明年我的看法大概呢21000到27000这个区间的几率是最高的。那我也稍微去比照一下市场各家法人机构，似乎呢跟我的看法其实算是不谋而合哦。那我自己是不好意思讲英雄所见略同啦，这样好像夸奖了自己。不过呢，大家的看法呢看起来是还蛮接近的。好，那这个数字怎么来的呢？当然不是凭感觉或瞎猜嘛，我们总要有个逻辑。那这个逻辑来自于哪里呢？首先呢，讲大盘难免会用到呢本益比评价。好，那台股呢历年来的评价水准大概呢高可以来到20到22倍，那平均值长期来看大概在15倍。那现在呢，如果以23000来讲的话，大概是在17倍附近，17倍多一些，接近18，17。所以呢，以目前来说，如果呢往上来反映20倍的 PE， 那指数就有机会挑战27000。那如果回到长期平均值，比如说刚才讲，万一黑天鹅出来了，修正到15倍，那大概指数就是在20000多点，20000出头。好，那你听到这样的一个区间21000，可能觉得好可怕，对不对？我跟大家讲，如果以前是在10000点以下，震荡有2000点、3000点，你当然觉得好可怕。现在台股盖高楼，盖到20000多点的高楼，那个2000点、3000点的晃动那个都算正常的摇晃不要视为洪水猛兽更不要急着呢，好像要逃生了。事实上给大家看，我们把台股的时间周期拉长来看，画面当中这一条线呢，就是240天移动平均线，也就是年线。那21300点就是目前年线所在的位置。所以呢，如果往下来测21000，意思就是说2025年有可能回测年线，这几率它当然存在，而且还不小。各位看，过往这几年台股是不是每一年都有来回测、回碰，甚至跌破年线？每一年都有啊，多头也碰啊，那空头当然就破年线啦但是多头也会回来测、回来碰啊。所以你要知道，如果我们以现在的23000，上面27000，下面21000，那问题就来了，先下再上，空间就很大喽。21000到27000就有6000点，下去一点点，再上去空间就大。但如果先上去再下，那一样上去变有一些空间，但是下来空间很大很大。所以重点在于2025到底要先蹲再跳，还是呢先攻再杀？当然图不是我画的没办法决定。但是呢，金蛇年投资其实呢就像呢蛇行进也是弯曲的，或者是呢英文字母的 snake 蛇是 S， 都告诉大家你要懂得灵活变通，要会转弯啦。2025年投资要会转弯。那讲到这边为止呢，其实我想要跟各位又来一个独家爆料分享。我们刚才讲的都是2025年的展望，可是你们有没有人曾经去做过一个有趣的功课？现在回头把专家在2024年底针对2024年的展望拿出来检查一下，没有吧？有听懂我讲的现在我们回头看2023年底针对2024年展望，我就这么无聊，我就把这个资料拿出来温习一下。这个就我讲的国内呢有财经杂志每年年底都会做这个问卷调查，我不是要吐槽因为我自己也是被调查的专家之一这份问卷我也有填。好，我们来看一下当时专家估什么，标题已经写了这是杂志自己下的标题16000有手站稳18000。那问的问题是2024年台股有没有机会攻上18000呢？好，那预期2024年大盘的低点会落在呢16000附近16000附近，这是居多数。好，那低点的时间呢，则是出现在第二季，最多人认为在第二季。好，但是呢，事实上我们来看一下2024年大盘的低点是17000，然后呢，低点就出现在1月，也就是第一季。所以呢，当时预测正确落在17000的比率只有6.45% 的人预测正确。
与其说是预测，其实我倒觉得可能是猜测正确啊。那预期低点在第一季的只有4.54个百分点。好，至于说高点的部分最多人认为呢就是18000，高达67%。有没有人认为会出现24000？一个都没有。但是我们知道，2024年高点是24416，那高点出现在第三季，真正的出现是在第三季。可是呢，多数人认为是第一季出现，其次是第四季。好，所以你会发现，专家看大盘不是说不准，因为专家用逻辑去分析。但是呢，行情不一定照逻辑走。好，再来呢，专家都要呢被逼着报名牌，很可怜了，报名牌，看好什么产业，看好什么个股。同样这是2023年底预测2024年。各位看看我特别框了几档股票，有兴趣呢，你可以呢打开你自己的看盘软件去看一下，普瑞、世芯、智原、伟创、光宝科、南亚科、宏基资讯、华孚、华通。来，我稍微让各位看几档股票。刚刚讲世芯2024年在这里，这是专家看好精选的标的之一啊。普瑞，这是普瑞，都比腰斩还惨。好，那还有看好智原，还有华孚，还有南亚科。这个哇，80几块跌到20几块，这不止腰斩了，这脚踝斩了。所以呢，各位有没有发现，专家呢报名牌，结果呢脸都被打很肿啊。我再说一次，我没有要吐槽啊，因为包括呢我自己也是呢，这里面脸肿起来的所谓的专家之一。所以威扬老师是有感而发啦。虽然呢今天开场前呢，我们也冒着生命危险、脸被打肿的风险又跟大家预测了2025年。当然这一集呢，你可以不要录影，不要存档，没有关系，你可以呢，过几天就把它忘记。但是呢，事实上是这样了。我觉得真正的股市的赢家，我们难免会去做出一些预测。就像呢，你出国之前，你会做旅游的计划，你会规划第一天、第二天、第三天要去哪里，吃了什么，坐什么交通工具。但是呢，到了当场呢，行李延迟了，或者是塞车了，或者是路况维修了，餐厅没开，没有营业，你会去调整，你会改变你的计划。所以投资呢，不是按照原本的既定的预测，然后呢就僵固不变，停留在原地，坚持下去。做错的呢也死凹单，不对。所以赢在修正，不在预测，这个才是呢我们真正该有的赢家的心理素质。好，那以上的预测跟分析那当然呢，不论是博君一笑，还是呢你觉得有参考价值，其实呢重点是逻辑能够通的话，我认为还是有一定的胜率。至于说呢台股未来的一些转变，那我们待会呢会从一些全新独家的思维来跟大家去做分享。标股没办法解决所有问题，不要让投资变成一场赌局。元月份今天是新年第一天，新年新希望。如果你也想要在台股当中呢有很好的开始的话，那欢迎你呢从起点线就跟着我一起跑，一起冲刺，1元赚到爆！欢迎所有新朋友、旧朋友都可以呢独家同享这个机会。好康的有优惠，先拿再说不要呢落人后。小老鼠 STOCK888加入就对了。休息一下。嗨，我是考古学家微良，专属于你的法人圈卧底间谍，带你看清产业趋势，帮你洞悉主力手法，和你一起用策略迎战台股。看完我的影片，请按赞、订阅、转分享。台股也是变形金刚，变形了。现在台股的模样呢，跟5年前不一样，跟10年前、20年前更是差更多。所以呢，对于股市新手来说，反而呢，你的思考其实比较能够顺应现在的台股。可是对于呢股市的老手，很多人呢还是会停留在过去的经验跟记忆。记忆中10年前的台股，记忆中20年前的台股是怎么样，自己的做法是怎么样，往往呢就跟时代就脱节了。那我认为呢，现在该有的操盘逻辑有以下1、2、3、4、5、6点。第一个，大盘指数重不重要？有点重要，但没那么重要。它只管趋势跟方向。我们多头空头，当然呢覆巢之下无完卵嘛。所以呢，你还是要看大盘的大方向。可是平常的大盘高高低低、上上下下、涨涨跌跌，这个其实没那么重要。好，那最主要原因什么呢？因为大盘的长相就是台积电长相，台积电占整个台股加权指数的权重比重已经在逼近4成了。未来会不会变成超过4成，甚至迈向5成？
什么都有可能，因为呢，台积电在全球晶圆代工的市占率就是越来越高嘛，赢家通吃独拿，当然市值就越养越大。好，那你可以看到呢，2024年整个加权指数涨了将近3成，可是扣掉台积电之后，涨幅只有1成，这就是明显的落差。那投资人真正的体感温度计，就是你口袋里的钱有没有变多，有没有因为投资赚到很多很多钱，不是在看指数涨了2000点、3000点。还是看台积电涨了多少是看什么整体的上市柜家数涨得多不多？那如果我们看了多空头排列家数，就知道目前呢短均线、长均线空头排列的比率都超过了55% 以上。所以呢，很显然你可以看到呢，在去年第4季呢，大盘指数就是一个箱型的窄幅区间波动，可是呢，空头排列的公司却越来越多。每天呢，好像呢，这个市场都偷偷的从投资人的口袋里面把钱偷走。如果你只是在看大盘指数，你会不知道，你会浑然不觉。小偷都跑到你家，把你呢翻箱倒柜，钱都全部都搜刮走了，你还在说，我门窗都紧锁嘞。大盘指数都没有跌，那是因为台积电撑着。好，再回来看呢，该有的思维，成交量跟融资跟以前的标准都不一样。我记得我做股票一开始的时候，3000多亿叫爆天量、爆大量，现在3000亿那是自息量、急动量了所以呢，融资的水位、成交的大小、高低，这当然会随着市值跟指数的位阶而要有新的观察。外资不再只手遮天主导台股，这个刚刚提过了。现在呢，真正的最大咖反倒变成是投信。那投信呢，尤其他们的被动式的 ETF。就是呢非常非常重要的支撑的力量，因此我强烈的建议我们的主管机关一定要把投信的买卖超、主动被动基金的操作分开来做统计啊。这个我其实讲好久了希望主管机关听到我的声音，如果没有听到的话，所有观众朋友一人一信寄到呢证交所去啊，好不好？就是说你们每天是不是会去看投信买卖超，会做这个功课，对不对？结果你会发现呢，你每天跑出来的资料前10名、前20名，通通都是 ETF 在买的啦。那以前我们在看这个标的的时候呢，你想要找到的就是呢，白话文叫做投信认养股文言文讲好听一点就是呢，投信布局的潜力股、黑马股但是呢，如果都是 ETF 在买，那个思维是不一样的。那大部分呢，可能就是一些高股息、殖利率，你要的是会冲、会飙、会翻倍的。所以呢，这个部分就像自营商的买卖，它会分成自行避险跟自己操作避险跟自行操作。那投信早就该这么分开来了。好，最后一点呢，其实波段的股票它很可能只是当冲接力的假象。大家看看，以集中市场的当冲比率，以前呢动辄都超过3成以上，现在飙到4成以上了。贵买小型的市场更夸张飙到47%这是非常非常诡异的现象所以我说台股变形了，当冲比率超过4成以上，所以一档股票呢，你不要看它从100涨到150，你说涨了5成，所以我都可以呢安安心心的高枕无忧抱着，错了，每天呢都是当冲，个股的当冲比率甚至都是呢7成6成，非常吓人的，所以呢操作一定要灵活，况且呢今年就是呢金蛇年，行情一定会剧烈波动。指数上涨空间可能有限，但是呢，个股机会无穷。怎么样把握呢？就从呢一块赚到爆开始。这么样的好康，一年只有一次机会，一年只有一个元旦，一年只有一次新年。所以呢，就从年初就直接跟上我们脚步，好康的先带走，后面呢，魏阳老师全力来挺你，全力来帮你。你做你的努力，我付出我的努力，我们一起来团结合作，一定能够有最棒的2025年。加入我的 LINE 小老鼠 STOCK888，在这边祝大家新年快乐，操作顺心，一路长虹。